Hello，大家好，今天这个视频给大家分享的是加强版的 Focus，它比我之前给大家分享的那个版本多了图生图、ControlNet、Revision 等一些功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先进入这个官网，这个地址我同样会分享给大家，就在我的视频的说明栏里。你在使用 SDXL 1.0模型的时候，相比 ComfyUI 以及 WebUI 来说 ，Focus 对一些低配置的玩家来说非常的友好。我们看一下作者给出的介绍，我们先翻译成中文。这里也提到了最低的一个要求是4G 显存加8G 内存就可以使用了，相对来说还是低了很多。它的一个下载安装方式跟我上个视频给大家分享的是一样的，就是你点击这个地方就可以下载相对应的一个压缩包，就是这样的一个压缩包。你要进行解压，这个是已经提前解压好的，然后点进去。先不急着运行这个脚本，你要先下载相对应的一个模型。作者这里也提到了，你先下载 SDXL 1.0模型。如果你之前下载过的，那你的名字一定要跟这个名字是一样的。如果没有下载，你可以点击这个地方进行下载就可以了。然后下载后，你要把它放到这个文件夹来，就是这里我也给大家去整理好了，就是这个地方，这个 SDXL 1.0模型，把它放到这个地方。我们进入这里之后，找到第一个文件，点进去，然后这里有一个 Models， 点进去，找到 Checkpoints， 点进来，然后你把你的 SDXL 1.0模型放到这里来就可以了。名字一定要跟这个名字是一样的，不然的话可能会重新下载这个 SDXL 1.0模型或者报错，比较费时间。然后除此之外，你还要下载其他的一个模型，就是Revision 的一个模型，因为它多了这个板块嘛，你要它下载相对应的这样的一个模型，它的名字是这个地方，下载地址我也有给大家分享，这个大小大概是3.44个 G， 然后它的一个放置位置是放置到这个地方来，就是在这里，同样是在这个 Models 这个文件夹下边，然后找到 Clip Vision 这个文件，点进来，然后你把你下载的这个模型放到这里来就可以了。然后这两个模型都是比较大的，就是这个 SDXL 1.0模型以及 Revision 这个模型都是比较大的。然后这下边的 ControlNet 模型，你可以自动下载，也可以就是说自己额外下载也是 OK 的。它的名字是这个，然后放置的位置同样是在 Models 下边，然后在这个 ControlNet 这个里边。然后你把你下载的这个模型放到这里边来就行了。先把这些模型先放好位置，然后你可以节省很多的时间。然后这些模型就是放置好了之后，你再去运行，就是回到这个页面，然后你再去运行这个脚本，双击它就可以运行了。然后它会自动弹入，就是这个窗口。它刚刚弹入是这样的一个窗口。这里多出了这里输入 revision 还有输出，就是这样的。比如说你现在什么都没有，你在这里输入一个 one girl 吧，然后什么都没有，你就生成，点这个地方。好，生成了，你可以看一下。如果你没有设置的话，它是一次性生成2张图的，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这跟之前是一样的。这里是高级设置，勾选它，然后它会进入这个面板。然后这个地方是设置的一些选项，这跟上次一样，可以速度优先，对应的是30步的一个迭代步数；这个是质量优先，对应的是60步的一个迭代步数。你也可以自定义它的一个迭代步数。我还是选择这个质量优先吧。然后这个地方是选择图片的一个尺寸，你点击这个是下拉菜单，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一些尺寸，这个是 SDXL 1.0测试出来比较好的一些尺寸。当然你也可以在这里直接去输入你喜欢的一些尺寸，比如说像这个作者这里也提到的，就是这个你可以直接就是在这里输入你想要的一个尺寸。当然我这里就默认这个1024×1024吧。然后这里呢是风格，就是它跟之前的那个版本不一样，它是这样的一个下拉菜单的一个形式，就是不是那么占空间了。你可以在这里选择，当然这个是可以去自定义的，就是你觉得这个风格不喜欢，想删除或者是想添加的话，都可以到
就是它的一个根目录来，就是你点第一个文件夹进去，然后这里有一个 SDXL 下划线 styles 这个文件点进来，然后这里有很多的一个 JSON 文件，你可以在这儿去编辑为 JSON 的一个格式。比如说我给你打开看一下嘛，就是照着它这样的一个格式去编辑，这个是这个风格的名字，然后正向提示词、反向提示词，你可以按照这种格式去编辑就可以了。就在这个地方去删减都 OK。然后这是你的风格的一个选择，然后这个是提示词的一个扩充，就是你现在这个提示词是很简单，对吧？然后你如果勾选了它，它会在你原有的一个提示词的一个基础上动态的去扩充一些提示词，可能效果好，可能效果不好，大家可以去试试看。然后这个地方呢，是你一次性出几张图，像我们现在不是一次性出的2张图吗？这是默认的一个设置，你可以把它调低，这是一次性出1张图。然后这个是反向提示词，你可以填，可以不填。然后这个地方呢是种子的一个选择，如果你勾选了它，它就是随机种子，就是我们 WebUI 上边的那个种子地方-1的一个表示。如果你取消，那你可以在这里去输入你的一个种子。就是可以固定，然后当然，在这个地方你可以去，使所有的图片使用同一个种子，你可以勾选，就是这个地方。然后这里的图生图，它主要分为2个板块，一个是 Revision 的一个板块，下边这2个是图生图的一个功能。然后这里还有4个按钮，它到底是怎么样的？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先说一下图生图的一个功能。首先，图生图我们肯定要上传一张参考图，对吧？我们可以直接点这个按钮，就是把我们输出的这个图片，然后传到输入的这个地方来，就是点它。它就可以直接传到这个地方来了。当然，我们也可以上传自己的一些图片，就是你点第一个按钮，就是这个，你可以上传自己的图片。比如说，我就上传这张图片吧，你可以看一下，就传到这里来了。然后我们要使用图生图，一定要去勾选这个地方，不要忘了。然后我们再看到图生图的这2项。这个呢是图生图的一个开始步数，它就是说从多少步开始，然后去介入这张图片的。这个值越大，它就跟原图也就越相似。通俗一点来讲，就是说你这个值比较大了之后，你从这个地方才开始去改造这个图片，但你剩下的步数就比较少，那你改造的东西也就比较少，也就跟原图也就越相似，就是这个意思。然后下边是去噪强度，也就是我们 SD-WebUI 里头的那个重绘幅度，你这个值越高，那你重绘的一个东西也就越多，也就跟原图也就越相似。这个值越低，它就越不相似，就是这样的。因为时间关系，我就给大家去提前跑了这些图。然后第1张呢是它的一个原图，也就是我们的参照图。然后其他3张都是我在去噪强度，就是那个重绘幅度都设为0.9的时候，就比较大的时候，然后改变它的那个就是介入的一个步数。然后这个是0.6。0.3、0.1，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开始介入的一个步数值比较大的时候，它的一个图片就比较相似跟原图。然后这个是0.3，就是要次之，这个是最低的，就是说很早就开始去介入了，就是0.1的时候就开始去介入图片了，它就是跟这张图是越不相似的。总体来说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这个开始步数，开始介入的这个步数越高，那你即使你的重绘幅度设得很大了之后，它也跟这个原图是非常相似的。大家有需求的话，下来可以去试试看这里。然后除了这个，我们再看一下 Revision 这个板块。如果你要使用 Revision 呢，你要勾选它，然后取消掉图生图，就是这里要取消掉。然后这个 Revision 呢，我就不给大家去多说了。我在 SD-WebUI ControlNet 里头去介绍过这个 Revision， 然后给大家去着重讲一下用这个 Revision 进行这个图片的融合。你可以看一下，它这里是4张图片的一个融合，就是生成新的一个图片。那它怎么去操作？我们可以把就是输出的那个图片传到这里的 Revision， 然后也可以上传图片。
就是在这里去上传。比如说像我这个地方去上传这2张图，这里呢你不能就是说先选一张，然后打开，然后再去选一张，这样去打开就不行。你看，它就只能是一张图。那怎么去选择？你就是打开了之后，对吧？然后你找到你想就是融合的一些图片进来，对吧？然后比如说像这个，你选中了它之后，你按键盘的 Ctrl 键按住不动，然后你再点击你要选择的其他的图片，比如说像这个，那它这里就会选择2张图片了。你再松开，再打开，这样它就会上传2张图片，就是这个样式。然后你还可以去就是说重新去选择风格之类的，这里我就默认这个吧。然后这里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提示词，正向提示词和反向提示词，你还可以设置它的一个权重。因为这个 revision 呢，它是可以不需要提示词的，就直接提取这2张图片里头的一些元素进行融合。当然，你也可以直接就是这样屏蔽掉，也可以就是说权重1可以调节。然后这里你也可以调节你这2张图片的一个权重，这个是第1张图，这是第2张图，你可以去调节。比如说像我这里就调节到就是1.3吧，就是这2张图的一个融合，它2个元素的一个融合。这是相加，因为这2个都是正值。然后你再点击这里，这个提示词可以删掉，然后你可以点击这里生成。好，这里生成了，你可以看一下，这是生成的这张图。因为这张图我用了这边的一个风格，它是有正向、反向提示词的，所以它这里也有权重相对应的，我没有屏蔽掉。它是这个电影的风格，然后它是融入了这2张图，这是女孩的一个嘛，然后融入了这个狗的一个黄色的一些元素，比如说你可以看一下这里头发啊等等灯光之类的。然后这个是这一块，当然你还可以做就是2个元素的一些相减，比如说我去上传2张图片吧，我去第一个先上传这个图片，然后我们还是加这个狗吧，就是我上传的这2个，然后我去做一个减法，比如说像这里，这个我就负0.8吧，然后这个我大一点，这个是我想让它生成比较偏女孩子的，然后去减掉这里边的一些元素，然后我们再点击生成。好，这里生成的你可以看一下，这是生成的这张图，它是做的一个减法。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女孩子，她是一个黄色的头发，这边也有黄色的一些元素，但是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头发的颜色已经把这个黄色的元素已经减了很多了，就是这样的。还有等等，这是做相减，这是负的，大家下来可以去试一下这个 revision 这个功能。然后除了这个，我们再看一下，这里还有个 ControlNet 的一个功能，我们先取消这个 revision。然后这里 ControlNet 它只有2个，一个是 Kelly， 然后还有一个是 Dips， 这2个。然后这个 Kelly 呢，你可以看一下，这里有一个边缘检测低，边缘检测高，这2个呢，可能平时我们看不出来什么区别，但是它的这个轮廓不是很清晰的话，那么这个地方这个值就可以调低一点，它可以很好的去控制。就是这样的，这是控制它轮廓不是很清晰，图片也不是很清晰的时候，然后是可以去调节的。然后这里是这个开始介入，然后这个是停止，就是跟我们那个 SDVBUI 是一样的操作，这是它的一个权重是一样的操作，大家可以下来去看一下。然后你首先肯定是要在图生图这边，然后在这里去上传一张图。你也可以直接把这张图去传过来，比如说，像我就上传这张图吧，上传的这张图，然后回到这个 CN 这个地方，然后你去勾选 Kelly 或者是 Dips 都可以，比如说我就勾选这个，然后呢，这里我就默认吧，然后我从0开始，
这个我就 E 吧，就是它整个步骤都在控制。然后这个我也调成1，权重比较高。然后其他我就默认，然后我就可以点这里生成。好，这里生成的你可以看一下，这是我的参考图，然后这个呢是生成的这一张图。都还不错，然后姿势都还是比较统一的，效果还是可以。大家下来可以看一下，跟我们在 VBUI 里头是使用差不多的。然后这是它的模型，这里呢是 SDXL Base 模型，你可以在这里去选择。然后这个是 Refiner 模型，当然这里肯定是不能使用 1.5 的模型的，然后你可以使用其他的 SDXL 模型。放置的位置我之前也给大家说了，这是 SDXL LoRa 的一个放置，然后这个使用它就是原始的这个 LoRa 的话，效果会好一些。然后这个权重是在0.5之下，效果会比较好。当然你也可以加入其他的一些 LoRa，它的放置位置都是一样的。这里我提一下，就是你回到就是它的一个根目录，然后它这里的模型。我们是把它放置到这里边的，对吧？然后以及它的这边 LoRa 都是放到这里边的。但是我们之前不是也玩过 SDWebUI 吗？里边也下载了很多的一些模型。那么两个地方都要放置的话，就比较占空间。所以说我们在这里有一个设置，是可以去改变它的一个路径的。找到这个 JSON 的这个文件，然后你打开它。然后你可以看一下，这里是它一些默认的路径，大模型、LoRa、Embedding，然后等等之类的。你可以把你之前的那个模型的一个地址，把它放到这个地方来，然后它是可以共用的，就是这样的，可以节省很多的一些空间。然后这个是模型，然后这下边是 ControlNet 两个模型，一个是 Kylin，一个是 Dips。然后这里它是可以选择128和256的，是可以在这里去选择。然后我们再看到这边，这边也可以去有很多一些参数的一个设置。这是 CFG，跟那个 WebUI 是一样的。这是 Base 的跳过层，Refiner 的跳过层，然后它的采样器等等一些参数。这个呢是它的一个采样清晰度，这之前我也给大家去分享过。你可以直接到就是官网这边。它这里有个高级功能，你进来，然后这里它就会有采样清晰度的一个对比，大家下来可以去看一下。也就是说，这里是这个清晰度比较高的时候，它比较立体，锐化的也更多一些。然后建议的话就10吧，80都可以。然后在后边这个地方呢，是你输出图片的格式，你可以进行选择。然后这里呢是把保存的信息把它融到那个图片里边，就是你下次调用这个图片的时候，可以直接调用它的这样的一个图片信息。然后这是把它的信息保存为 JSON 的一个格式，然后这里都可以进行勾选。然后这个是作者的简介嘛，然后这个呢是今天生成的图片，这里是有日期的，然后它生成图片的一些各种信息，你可以在这里去查看。然后这个地方是昨天就是生成图片的信息，因为我没有生成嘛，这里就是空的。然后这个是打赏，就是你对这个作者进行打赏。然后这个是当前图片的一些就是各种的元数据，你可以在这里去看得到的。然后其他的我们回到就是作者的这个介绍这边，然后你可以看到这里它是支持使用这个 embedding 的，就是你之前我们用那个 WebUI 的时候不是也使用过这个 embedding 吗？然后你把这个 embedding 把它放到这个地方来。就是你回到这个页面，对吧？这是它的根目录，然后找到 models，然后找到 embeddings 这个文件夹，点进来，你把 embedding 放到这个地方来，然后你就可以去调用了。调用的格式是这样的，就是 embedding 下划线加这个 embedding 的名字，就这样的一个格式就可以直接调用了。然后其他的这些我们刚刚都有聊过，然后我们可以往下。
这里能够永久生成图像。我们看一下它是怎么样的，它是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然后我们鼠标左键，然后点击它是正常的生成图片，但是我们鼠标右键，然后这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是永久生成，然后这是取消永久生成。什么意思？你点这个第一个呢，它就会一直生成图片，就是不会停，然后你要暂停的话就是按这个就可以了。而且这个地方你在生成图片的时候，你点击生成，然后它这个地方就会显示一个 stop， 你可以点这个 stop 进行停止。然后这是这样的一个功能，然后其他的也没啥，大家下来可以去看一下。然后这个是这个工具的一个使用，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大家下来去玩一玩，对低配置的一个玩家还是比较好的。今天的一个分享就到这里。